但是我们中国的社会主义，其实在很长的时间里面，我们是有一个特权阶级，他们能够享用社会的这样一个最大的这种财富和特权。那么另外呢，现在也有一个贫富差距，贫富差距非常大，这都是我们发展中带来的问题。我觉得我们中国这几年确实是我们的社会主义能够大放光芒，是吧？更加坚定。我们这个改革开放的成果也积累了很多的财富，所以中国这个社会呢，它呢并不要在乎你一时一地的去评价它，所以你看这个现在我们执政为民啊，是吧？这个退耕还林啊，对老虎对这个农民的这个不收税啊，这些你都可以看到我们社会主义的好处，是不是？你现在走到农村，他就是对党中央的这个非常的充满了一个感恩的心情。你像我的亲戚有很多都是农民，我回去了还经常想为民做主啊，为民伸冤，就问他们这个我虽然没什么本事，但是会写几个字啊，你们有什么苦楚啊？有什么需要伸冤的，我给你们写点状子是吧？这个字递到这个县里面去，甚至叫一些报纸啊给你们呼吁呼吁。他说没有啊，我的亲戚说没有啊。他现在党的政策好啊，现在党的政策好，这个你看他这个现在也不要这个，也不要交税是吧？这个种地啊不要交税，所以这个党的政策非常好。那现在执政为民呢，尊重农民啊。你看我的舅舅他是一个农民，他呢就响应上个号召，就盖了一个沼气池，他投进去好几万块钱了，结果被执法大队给封了。执法大队把他查封，说你没有报执法大队批，这不行，就得把他封了，把他那个房子就拆了。这他农民投进去好几万块钱，这肯定非常紧张，他就去闹，闹了他就跑去直接跑去找县委书记。我本来说要不要我帮你一块去找，说我毕竟识文断字啊，这个说话这个有点，他不用不用，他说我现在怕谁？他我是农民，我怕谁？这很厉害。现在过来一句，他说我是流氓，我怕谁？他讲我是农民，我怕谁？大家知道党啊，这个政府关心的是吧？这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的政策好是吧？他这个关心民生疾苦，执政为民是吧？这个是我们社会主义的优越性啊。但是呢，我们确实，我们对我们的社会主义的认识是有一个发展的过程是吧？我们有一个历经的过程，就是我们过去认为社会主义就是说资本主义完全对立的，我们不要搞市场经济，然后资本主义的东西呢？和我们也是完全对立的，是吧？资本主义就是能剥削人，能吃人，是吧？那么这些都有一个认识的过程，所以大家看看那个年代的论争，一定要了解我们这样一个思想的一种背景。论争的材料我就不多说了啊，因为其实80年代引进西方的啊，这个有很多的论，是吧？比如说尼采论、弗洛伊德论、萨特论，那么等等，在这个思想界都有非常大的影响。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80年代整个西方的思潮的引进呢是非常的强大的，非常强大的，它的背景也是非常的热烈。当时影响最大的袁可嘉编的一套西方现代派作品选，不知道大家了解不了解？那么那套作品非常受欢迎啊，这首映就5万册，多次的加映，多次的加映。就西方现代派作品，你可以看到那个时候，人们这个早晨就排着队去买那套书，是吧？一出来，它陆续出来，啊，抢购一空。那么当时有一个叫陈坤的，他写了一本小册子，就是西方现代派作品选，研究那个西方的什么二十二条军规啊、黑色幽默啊，那个时候居然印了5、6万册，就一本文学评论的集子。很粗浅的介绍性的集子，他卖了印了5、6万册。当然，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另外一条的线索，是马克思1840年的《经济学哲学手稿》所引起的讨论，是吧？这还是对马克思主义经典的重新解释。这个解释呢，其实引发了一个问题：当时80年代影响最大的是李泽厚，李泽厚一方面他搞美学，另外他搞康德研究，他的美学。人的本质力量的对象化，这个概念就来自1840年《经济学哲学手稿》。但另一方面，他受康德影响，强调主体论。那么这个主体论呢，我们可以看到他写的批判哲学的批判，在当时影响非常大。那么前一个多礼拜、一两个礼拜，就是我们不是搞了一次北京论坛，是吧？北京论坛活动，
在那个我们这个文学，其实也不是不仅仅是文学啊，就是我们有一个主题的讨论，有一位就是哈佛大学的一位教授叫田小飞教授，是大家的师姐啊，一位美女才女是吧？13岁就上北大啊，非常有才华。那么他提了一个观点，他就说这个为什么中国研究西方的是吧，他都没有成为专家，不像西方的。研究这些哪怕第三世界或者这些落后地区的，他都会成为专家。比如研究中国的，研究印度的，是吧？研究这个非洲的，或者这个研究伊朗的，啊，他都会成为那个。但是中国你很难说拿得出一个莎士比亚文学专家、巴扎克的专家，是吧？意大利文学的专家，是吧？或者这西班牙文学专家，哎，我觉得他说的非常有道理，他就觉得中国对西方研究的不太充分。但是我提供了另一个视角，我就说，但是你注意到另一面，就是说中国的知识分子，你从五四以后，他又是非常彻底的学习西方，学得非常的透，他花很多的时间学习了什么西方的哲学，他要把他的哲学作为我们的方法论的基础，他甚至就是要作为你整个方法的基础，这要比你成为什么专家研究它要透彻和彻底的多是吧？我们从这个张之洞开始，就中学为体，西学为用。实际上，整个中国20世纪追求的是西学为体，中学为用，是吧？西体中用，这实际上是中国这个知识分子的一种理想。其实不要说西化的这些知识分子，你就说那些国粹派、保守派，你包括像冯友兰先生，他受康德主义的影响是有的，是吧？你不能说它没有。那么你像新儒学、唯识论这些，是吧？你像包括后来的像穆中山啊、熊十力、穆中山，当然熊十力情况有点差异了，像钱穆他是不受这些影响，但是从穆中山他们，你这个西学也还是受影响。那另外一些人像张君迈、杜亚泉，这个都是深受西学影响。是吧？方法的基础都是来自西学，就是我举的是极端的例子，就这些保守派，是吧？这保守派就是捍卫传统的这一种。那当然，胡适先生这不用说了，是吧？他是要以实用主义哲学为他的基础。但整个80年代也是这样。那么像李自厚他受的影响，当然马克思主义是一个方面，另一方面康德的影响，这不只是作为一个研究某一种学问，而是要把它做一个思想的基础。所以，西学为体，中学为用，这个是一个事实。我相信很多知识分子不愿意承认，我们还是要中学为体。那么，中国人做中国人的学问，哈，社会科学只能走中国化的道路。但是在80年代，我们都很激进。我们最八九之后，90年代初。那么社科院我们有一批年轻人，当时有一种说法，就是说日本有一批年轻人在美国，在美国做什么？在美国和在法国、欧洲啊，他们研究复刻，用复刻的方法来重新来解释他们的历史，就进入历史档案馆，复刻的用复刻的工具箱。我们当时非常羡慕，觉得我们也要成为这样的，就是能够把西学，特别是当时觉得复刻的东西非常管用，能够掌握他的一套方法，然后来梳理我们的历史，来进入我们的历史。大家可以看看，这实际上就是西学为体，中学为用，是吧？当然，多少年过去之后，我们会重新去反省我们的立场，就是在广泛的、深入的学习西方。尽管说，这个上一次在人大的一个对话会上，肖鹰说中国人读西方读的很肤浅啊，这个外语不懂等等啊，他自己就不懂外语，所以不知道他为什么有勇气厚着脸皮说这个话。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虽然说他在不懂，我就说他在不懂外语的情况下，他还怀着这么大的热情学习西方，是吧？所以你可以看看中国知识分子他多么的开放，多么的开明，多么的有勇气，是吧？你没有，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国家的学者、知识分子学另一国的文化，会学得那么彻底，学得那么的，就那么大的胸怀去拥抱它。你西方学中国，它只是做一个研究啊，
它不像说对中国有多么多么那个，尽管你也可以举出很多例子，像顾炳举出那个布莱希特啊，受这个老子的影响等等，但是那都是一些知识分子啊，但中国的知识分子他确实要把它作为方法，作为方法的基础，做一个知识的谱系来接受，所以这个是他非常大的一种和西方学术进行对话，同时要使我们的传统现代化的完成现代转型的这么一种勇气。所以海外新儒家的这样一个现代化转化是吧，现代化的转化它是在这个意义上，就是要和西方学术进行一种交融，同时具有一个现代，但是又保持住中国传统儒家的那种价值理念啊。那么这些我们都可以看到李泽厚的经验，就是也看到他受这种影响，所以整个八十年代可以看到西学的论，它像是我们试图从那里找到我们整个中国的一种文化的根基和我们思想的根基。但是大家注意到这样一个对西学的广泛的兴趣，还是有对正统马克思主义的一个强大的冲击。在当时占主导地位，我们对任何问题的讨论和论证，先要理马克思的话，马克思恩格斯怎么说的，是吧？大家看这个讨论这个章节的爱学不能忘记的，都要引恩格斯的家庭私有制和国家的起源，是吧？因为恩格斯有句话说，没有婚姻，爱情的婚姻是不道德的，所以那里面的人物才能站得住脚。讨论从这里开始，那么人性论、人道主义都要引经据典，都要引马克思主义的话，是吧？都要为什么1840年经济学哲学手稿这么重要呢？就是说它里面重新提出人的马克思主义是人学这么一个观点。啊，所以这一点我们可以看到，对，也是广泛的吸收西学，也是为了冲决马克思主义的狭隘化和教条化，就冲决僵化马克思主义教条化的体系，所谓正统的马克思主义的这样一个体系，所以也是他的一个方面的努力。那么文学的现代主义在80年代的兴起啊，或者根源于思想解放运动的深化，它反映了一部分中国作家知识分子试图运用新的思想资源的努力，尽管它引起广泛的争议，但终究创造了一种有活力的文化形式。不管如何，80年代终究还是改革派的思想占上风，实现现代化成为中国不可动摇的方针政策，中国进入全球化体系开始成为不可逆转的历史大趋势，这就使得旧有的意识形态也产生了变革的需求。年轻一代的作家普遍寻求新的文学观念和表现手法，现代主义预示着文学新的可能性，它给作家提示了创新的经验，因而文学借鉴西方现代派也就成了难以压制的新生力量。好，这个后面还有两点哈，这个我就留到下一节课。我今天请两个同学提两个问题，好吧？哪一位同学举下手？啊，哪位同学？啊，我这一直都没有给时间给大家提问，这是我非常大的遗憾。其实经常你们的提问会触动我思考很多的问题，也会补充我这个一些遗漏的一些方面啊。哪一位同学都头都低下去了？啊？请扬起你们智慧的头啊！我还是要点名是吧？啊，点名，等我拿册子找出来名单，这已经下课了。好，这位同学啊，就你提问，你不要往后看，这里，对对对对。啊，好，嗓子发炎。那你来提一个问，好吧？啊，情况就是啊，你坐在前排，这说明你很努力。你不提是吧？哪一位？好，换一位。啊，这位同学，你提一个问题。啊，就你，哎，好，提一个问题。谢谢坐下。这个问题很好，但是呢，你要看到这一点，就是说，当然说和80年代思想当然有关系啊，那个思潮，因为我们90年代思潮就是从80年代过来的，
那是肯定是有关系。但是对汪曾祺，你说的这么具体，对汪曾祺和张爱玲的这个影响，这当然也是属于引进西学的一个部分，是吧？为什么呢？直接影响是夏志清的《中国现代小说史》。那么夏志清的《中国现代小说史》呢，它是使我们正统的对现代文学的评价呢，翻了个个。过去被我们主流排斥压抑的，你像沈从文也好，汪曾祺，这个张爱玲啊，他们都这个被排斥，我们是鲁国毛发老巢，是吧？这么下来的。但是夏志清呢，给他们非常高的评价。那么88年这个上海文论的这个发这个重写文学史的这个专栏，那么那个时候是重新评价过去的文学，对很多过去排的很高的作品呢，进行了一些批判。那么同时呢，有一些被忽略的作品，他们重新的发掘出来，所以所谓重写文学史。但是呢，你刚才提的这个问题呢，它又非常特殊，和你刚才那个问题呢，并不是天壤的对应的。就是说，我们对我，你这个问题可以分成两个层面。第一个层面就是确实，我们对一些作家的评价是受到80年代西学涌进来，我们要重估一些价值，是吧？尼采，是吧？这样重估一些价值，这有这样一个不自觉的，或者说自觉或者不自觉的。重估重写啊，但另一方面呢，它又非常具体，这是受夏志清的影响啊，我是这么回答。好，哪位同学还有什么问题？哪一位？好，你来。谢谢大家哈。好，他提这个问题，我觉得非常有必要。就是，这个问题因为我还没有进一步的去阐释。创伤性的自我呢，确实我是对文革的这种创伤，是吧？这种反思，包括归人右派、归来的这个知青一代，这些书写它属于一个创伤性的自我。但我说的可能性的自我，我梳理一条线索呢，是包括从张开放的像，这个朦胧诗啊，这个朦胧诗当然有它的双重，也既有这种创伤性，就有可能性。那么在小说方面呢，重要的还是到现代派，就是刘少拉和徐新。我为什么做这种区分呢？我觉得创伤性的自我呢，它本身做的是对历史的一个反思性，和把历史的反思性和自我的经验联系起来，这样一个关系。那么可能性的自我呢，它是一个激进化，就是自我的激进化。就这样一个自我的激进化呢，其实呢，它没有建立在二者的辩证的关系上，不是对立的统一，而是各自有不同的原发性，我是这样来处理它。那么你刚才尤其提到这个梁晓声和张承志，我觉得梁晓声和张承志呢，他是50年代的这样一个理想主义的重新的复活，重新的改写，所以这是另一条线索，它是属于民族国家的书写的激情的这个维度，所以这个问题我是这么来处理的。就所以呢，并不是仅有这样一个二元的关系把整个80年代把它概括，所以它还是有，我是不是说这完全和50、60年代的那样一个关系就完全断裂了，而是它有另一路，我是这么来处理，就是像张承志啊，这个梁晓声啊，他有那种50年代的理想主义革命的这种战斗的激情。在80年代的一种重新的一种书写，他是把这个资源跟他重新调用，因为这个问题呢，我原来不是太拿得定主意，但后来我一直看到21世纪初期，我们其实对这样一个底层写作，它其实也调动了我们早期的左翼的文学的经验，
所以呢，从这个意义上来说，我觉得我的这样一个梳理是成立的，就是说，其实左翼的这样一个经验，民族国家这个意义上的始终的这样一个理想主义，这个革命的浪漫主义这一路，它是有不断的被改写，不断的被复活，是吧？正像左翼的批判现实主义这一点，在21世纪的底层写作中复活一样，就是说左翼的革命的浪漫主义的豪情，在80年代也有它重新的展示的那一面，啊，我是这么来说。好，那么今天讲到这里，好，谢谢大家啊。